大家好，欢迎回到72变 AIGC。今天的视频介绍一款新的视频生成工具 Viva， 目前可以生成5秒时长的视频，没有任何限制，完全免费使用。从官网页面可以看到 ，Viva 定位是一个人工智能创意视觉设计平台，利用生成式人工智能提高创造力和生产。它的主要功能包括文本生成视频、图片生成视频、文本生成图片、视频增强、图像重绘、图片扩展、图像增强、魔法擦除这些功能。今天主要来看看视频生成的功能。点击 Try for Free 按钮，用 Google 账号登录，可以看到已经生成好的视频。鼠标放在视频上面，可以预览视频并显示提示词。点击播放视频，可以看看效果，和其他视频生成平台的做下对比。网页最下方是 Prompt 区域，可以分别用文本、图片和小于5秒的视频3种方式生成新的视频。My Library 里面是生成的记录，这里有我前面用 Sora 的 Prompt 生成的几个视频。可以再找个 Sora 视频的提示词，提交试试。看看生成的效果，整体看下来，生成的视频对语义的理解还是不错的，但在细节、清晰度和时长上还待优化。目前该工具免费，没有任何限制，大家可以试试。今天的视频就结束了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